你现在不要我了吗？你现在是不是不要我了？哇！是啊。Hello ET Today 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复读青年的演员，饰演阿邦的吴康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复读青年的演员陈哲耀，我饰演的是阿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复读青年里面的演员邓金煌，我演的是曼丽谢。我有点紧张，我有点紧张。你是紧张他？对，我是紧张他。做好人。哎，你哎，哥哥姐姐，你声音出来了，不要有声音。做好人，做好人。不要有声音，不要有声音，不要有声音。对不起。姐没有办法控制，耳机拿来，耳机拿来，对不起。好，复读青年，答对。吴康仁，好。陈哲耀，复读青年。要成熟一点。宣传。Nope。换。换，太长了，换。我只有你。对。欣姐姐，李欣姐，生日快乐！时间到。剧情很什么什么什么？千言万语。哦，千言万语。我也觉得是生日快乐。两个字。说谎。兄弟是一辈子的，七个字。不知道为了什么。对。马里街。我只跳过。哇，十一个字，十一个字，啊？什么？我对你讲的话，对哥哥讲的话，我对你讲的话，你对我讲的话，我对你讲的话。哦，他是全世界最闪耀你的，他是全世界最闪耀你的哥哥。你真是，你说谎，你，你不对，你不会，你真是不对，你真的不对，你真的不对。有哥哥刚差一点。五个字，你不要怪我，你不要管我。你们不要，你们不要我，就只有你要我。他们不要我了，只有你。他们不要我了，只有你要我。你现在不要我了吗？现在你不要我了吗？你现在不要。
你现在不要我了吗？你现在是不是不要我了？妈你！哦，邓金黄。那那那那。王以琳。连。唱歌。连续。严美心。最佳男主角。10, 9, 8, 7, 哎，要成熟一点。3, 2, 1我做错什么？有吧。有。老婆着地，睡着崩溃的马蹄。所以我们要打他嘛？啊，这样子不好意思，打我。那你这可是好想。来，打。这个碗好像洗巴了。都说了都你洗巴了，还是说我们用碗砸？哎，不是，搞错。坐 C 位来。哇，我坐了一整天来了 C 位，现在砸头。那你要闭眼睛吗？我要求闭。啊。来吧。小心哦，小心哦，我要砸喽！1、2、3，哎，好有爱哦，这对兄弟。好，闭眼睛哦，闭眼睛哦，真的来了，来了，三。电影院见，不多青年，记得支持，谢谢大家。ET Today 的朋友，你们大家好，我是复读青年的导演李林。大家好，我是复读青年的监制李心杰。那我们可以不要这个访问了吧？好难哦。我觉得他很定，坚定的定。我跟他聊电影的时候，他说我是个疯子，对电影的热爱。其实我也想说，他也是个疯子，投入的程度是非常可怕的，包括他要瘦下来的那个决心，我还没有尝试过，也办不到的。我可以不要这个访问吗？没事。康仁的缺点对我来说是他的缺点是什么？天哪，我想不出来。慢慢讲哦。慢慢讲。而且你就不吃东西，不吃饭，我怕排到一半晕倒。只要太熟了，我觉得他的缺点是他，我觉得他还是有一个焦虑感在那一边的。我希望他以后能把这焦虑变成推动力。对，我觉得康仁他，但我不觉得是缺点啊，就是说，他会很关心身边的人，我们就要经常提醒他说，这些人我们都会把他照顾好，我们希望他可以很专心在他自己的演戏的部分，就是要他放心，我们会把他跟他身边人都照顾得很好，然后让他很专心的只是在他自己的表演上。然后阿哲的话，我觉得阿哲有时候有一点孩子气吧，需要成长，需要更成熟。康仁啊，公鸡咯，啊，陈哲要小鸡哦，跟金华母鸡啊，公鸡会安慰这个家，然后小鸡就自由奔放乱跑嘛，那母鸡就是爱嘛，我是在形容。对你很认真的。对，我就偏偏只会想到。对，我这边有做准备的，我要说什么呢？我觉得我已经想起来，康仁就像一只黑豹，就是他都很沉浸在那边，然后有一种卧虎藏龙。很难就是很抓磨，对对对，很难捉磨的那个，然后突然他就会有一个很强的爆发力在内在。阿哲啊，我没有耶，我想到 Garfield 加菲吧，为什么啊？就是一个很调皮的，对啊，就是那种很坏蛋，然后就会整天闯祸这样子，然后那个 Money J 超，为什么我想到这是卡通耶？不是那个 Pink。哪一个 Pink Leopard 啊，就那个。那个。我觉得其实他们一家人在一起的互动是非常可爱的。他们三个人相处的时候，其实是非常温暖，像卡通这样子的很可爱的一个家庭。天哪，最后就被黑豹吃掉了。